谢议员高美珠问政，从天空蓝、海水蓝、慢食蓝、艺文蓝切入，探讨县府慢经济与越在地越国际的施政。越在地越国际，今天我的质询正如要扣合您施政的理念，一起来探讨一下如何越在地又如何越国际。纵谷县的经济发展让东海岸好羡慕，县议员高美珠质询姚县长热气球如何推陈出新。那我每次看到我们的天空蓝的时候，不由自主就想到了鹿野、关山、池上的热气球哦，那也想到博朗大道满满的都是自行车的人员，因此那一条线的经济发展让我们东海岸好生羡慕。所以我想问县长，在未来的热气球是否有特别的空中游览，或是未来我们在空中的部分是不是跟那个除了飞行伞之外，跟热气球还有什么样的空中览？其实在今年在空域的活动也增加了一个空中导览，对，因为我们县政府也算是协助并辅导全国第一家民间航空公司安捷成立。那其实我们在这里其实对于热气球我们也跟交关处说，其实我们更需要热气球做一件事情，是怎么样成为观光业的龙头，真的透过热气球来带动其他的产业发展。高议员建议活动结合行销在地的农特产品，未来在暑假里面除了飞行伞跟热气球还有空中的导览，希望我们一并结合我们当地的农特产品，是不是也可以？安捷航空其实如果我没有记错，应该都他可以 booking 的时间其实都满了，很多人蛮喜欢。我让江文处要不要再补充个几分钟？安捷他们这次的搭乘，他们其实都有送台东在地的农特产品，是是是，给这些游客。蓝色公路的推展不希望一次来两三千人，而是希望一来再来。高议员质询县长对于推展蓝色公路的规划。那我再来问我们县长，我们台东除了天空蓝还有海水蓝哦，海水蓝，海水蓝里面有金樽渔港海域的冲浪、三元区域的东浪嘉年华，现在都在进行中。蓝色公路也想想也羡慕住在那个海域的地方的商家哦，因为他们的经济也相对发展。因此，我想请问县长，在未来的蓝色公路的整个台东吗？还是只有在东海岸？还是让农渔民所有地方的产业都能够一并在进行？我想蓝色公路的推展包括离岛跳岛的旅游的推广应该都是蓝色公路网路的一环虽然我们的渔港很小，容不下很大的游轮好，大概快艇也都可以哦。那但我们不希望一次来两三千个人，我们希望是能够一来再来。我们会期待先提高品质，因为就是像您刚刚说搭船简单嘛但搭什么船它就会变成收什么费用。那所以我们现在除了蓝色公路之外，非常在乎的是走蓝屿绿岛的船能不能更新然后更新之外，其实大家也可以看到富冈渔港正在改建中，先把我们的硬体至少这个品质能够拉起来。蓝色公路目前规划自富冈到都兰鼻，高议员建议是否未来可推广到长滨渔港？那往后我们是不是也能进行到说到长滨渔港？因为长滨渔港那边也可以停过一些小船，也都可以享受到我们那边慢油慢火跟慢食，也都是可以在当地或是在成功渔港，是这样子。对，未来我们想说一步一步。高议员问如何让慢食节变成台东特有品牌，而且越擦越亮。慢食在台东正在努力推着，请问县长，虽是慢食的概念，也总不断推展，让农民渔民所有的人来发展我们这样的慢食栏。那我想了解一下县长对于慢食栏的规划是什么？我们希望打造出来的就是跟慢食节合作了。好，我觉得慢食店家越来越多，
那未来我们下一步想要跟也跟议员在做一个报告，目前正在进行，但是还没有签订合作意向书，意向书吧，就是我们希望慢食节能够有机会成立自己的慢食厨房。是。那在台东市非常非常非常热闹的地方成立慢食厨房，来推广餐饮，并且跟日本的一个大品牌合作。高议员质询县长对艺文兰的未来发展。我们都知道说我们台东县有七大族群，七大族群里面还要外加我们的新住民，就等于八个族群里面了。那我想说未来我们的艺文里面除了文创作品之外，还有我们当地每年办的丰年祭。那我们未来我想台东的在地的部落的艺文兰，它并不是创作或是偏是蓝色系，而是它在长期经营在台东兰下的环境下所培育出来的一种态度跟体会在将来这样的体会转化成环境营造、美食、歌谣、舞蹈、绘画、雕刻的流程设计后，文创的作品各种的创作，我希望这样才是真正发挥到我们台东的艺文兰如何在地化转化成体验行程，创造返乡青年的工作机会。高议员建议县府串联东海岸的景点，复制南回忆，打造北驿站。以上是台东县议会第19届第7次定期会，县议员高美珠5月26号县政总质询议程当中问政内容的摘要报道，由刘瑞文整理。